这今天放进去，大概就是1天吧。这是解完冻给它又放进，解完冻这上面的水不会动，因为它上面这个水是哈气，这个哈气，但它这个会动。你看这个它能弄出来，但它里边动了弄不出来。我把它拿出来，我看里边的霜，哇，确实不少。我吃一点。